我是一个男的，不，我没问你。去年参加了一次夏令营，故事就这么开始了。我插播一条喜讯啊，最近获得一个珍宝。小粉红，故事的主角是男主我和男配。我和男主被分到了一间房，晚上的时候呢，我先去洗澡了，男主再去的。我的手机和护肤包在浴室的洗手台没拿，因为我和男主是多年的好友，关系很好，所以我就直接开门进去，没有任何的顾虑。我和男主四目相对，男主因为我的出现把飞行棋收了起来。男主邀请我一起加入飞行棋的比赛，问我可不可以帮他完形填空一下。吃没吃啊？我只知道这粉扑不吃粉，因为这个粉扑是易客独家入比赛，瘦身复活材料，根本就不缺粉，知道不？但是你们的话，你们绝对吃。我同意了，毕竟朋友之间相辅相成。你们的朋友也太……正当对局激烈到不上不下的时候，为啥会是不上不下？你们……我不知道。男配出现了，因为空气里充满石楠花的香气，男配变化成小馋猫，喵，也顺利的加入了比赛。你们都是对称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男主，那我呢就是这个替换的粉扑，男配就是这个新的替换的粉扑，就是这样。哎呀，来贴上之后，哎呀，替换一下。哎呀，再来，再替换一下，完全就是低成本高耐用，你还挺厉害。有一次我有一个单独的小队任务，男主和男配为了争番位又扭打在一起了，和这个分体式粉扑一样啊。来，这个不是我吗？这个不是男主吗？我俩被拆散了，这不是男配吗？男配和男主获得了永生，男配获得了拍粉底的资格，我退位了。等我回到房间的时候，空气里依旧充斥着石楠花香气，只不过这次还有一股泥土的味道。泥土。简单来说，雷阵雨来袭，石楠花盛开，泥土爆破。本人会一些阅读理解，其实我还是很怀念那个夏天的夏令营，怀念埃菲尔铁。在网上已经没有在意的人了吗？啥都往外说，我根本就不在意你们想干啥，我只在意我今天这个底妆特别的完美。你们这个破事打倒不了我的。OK， 我现在要说一件事，就是这个粉扑后续购买这个替换章只需要 6.6 一个，懂吗？和20块钱的棉花糖粉扑其实根本就是没啥区别。听完这个故事，所有人，我祝你们都有替换装的粉扑去拍粉底，和故事的主角一样。